现在的日子节奏快得像按了快进键，可大家对舒适便捷的追求那是一点都没停过。多亏了家务的自动化，生活才能腾出不少休闲和惬意。看看现在的洗碗机、扫地机、擦窗机，早就成了年轻人的标配家电。而一直以来致力于让我们解放双手的松下，也跟着一路进化升级。最近更是协同保时捷设计，共同推出了一款与众不同的阿尔法洗烘套装。松下和保时捷设计强强联合，极简风格亮眼又独特，不锈钢拉丝工艺面板，高湿质感扑面而来。和一般洗衣机嵌入后还有机盖突出不同，它整个机身纯平无突出，两侧指弯角近乎垂直，整个机身就是一条与柜体齐平的线。嵌入后整体线条干净利落，还去掉了传统的控制区，只留下简约的一条线和一个圆，丝毫没有冗余感。摆在家里活脱脱就是一件艺术品，格调满满。超实用的 Alpha Watch 指控心环，仿佛给你配了一个随身小管家，把衣服丢进去，顺手带上心环，甭管你在客厅喝茶还是在卧室追剧，都能远程操控洗衣流程，随时知晓洗护进度。还有非常精细的专一专洗专护，光是针对物质就有15种选择，比如白色的衣服吃火锅溅上了油脂，别怕，对应的火锅制模式一点，拿出来又是干干净净、掌心如初的一件。这种强大的洗净力，少不了松下独有的黑科技净水洗来帮忙。你见过不光洗衣还洗水的洗衣机吗？平常洗衣机的水在洗衣过程中会夹杂洗下来的脏污和线线，松下净水洗边洗衣边同步净水，始终都是用干净的水，洗衣服再也不怕洗黄、洗印、洗创世。就冲这硬核的配置、惊艳的颜值，说它是洗护行业未来10年的领航员也一点都不夸张。要是你也期待着抢先体验这超前沿的洗护黑科技，那松下阿尔法洗烘套装绝对是你妥妥的上乘之选。